哪一个小奶猫让你心动了呢？第一只。第二只。第三只。故事的发展会怎样？我希望你的心情好一点，一毛小一点，不用每天挂着一张种子脸，让运气好一点。哎呦，眼泪汪汪的，别委屈了，一会儿我帮你说姐姐。第五只，我只想爱爱爱爱你一万年，想和一颗星光就全世界游走，牵你的手我们漫步在这小宇宙。第六只，让我们一起擦玻璃。第七只，伴我逍遥去走一走，山外还有山比山高，攀山一只。你为什么这样看我？你看我可爱吗？对呀，每天就是这样。